谈及徐华凤，尽管她天生丽质，拥有着令人羡慕的容貌与身姿，然而那颗急于求成、对富足生活充满渴望的心，却使她踏上了一条充满争议的道路。她不顾世俗的眼光，毅然决然地选择了成为别人家庭中的小四，而非简单的小三。是的，她选择了更为隐秘、更为边缘的位置，只为了一己之私。然而命运似乎并不眷顾她，在经历了长达七年的等待与煎熬后，她终于被扶正，但命运却在此刻给了她一个残酷的玩笑，不幸离世，生命之花就此凋零。究竟是什么样的经历让她做出了这样的选择，又为何会得到如此令人扼腕的结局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揭开她人生的神秘面纱，探寻那背后的真相。一切的一切还要从徐华凤的出道说起。或许提到徐华凤这个名字，很多人会感到陌生。的确，她的代表作并不多，除了那部经典的《流星花园》，还有《梅花三弄之水云间》，但遗憾的是，这两部作品的光芒都被其他女星所掩盖，徐华凤始终未能崭露头角。其实，徐华凤并非没有才华，选美出道的她，拥有着出众的容貌与身材比例，然而，或许是因为五官不够精致，缺乏那种令人难以忘怀的亮点，她的美丽在镜头前总是显得平淡无奇，无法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尽管如此，刚签约公司时，徐华凤还是得到了公司的力捧。时尚杂志封面、影视歌三期发展，公司为她投入了大量的资源。然而，在这般力捧之下，徐华凤的事业却始终不温不火，慢慢的，公司给她的资源也越来越少。为了寻求更多的机会，徐华凤开始主动结交人脉。在拍摄《七色桥》时，她与剧组工作人员频繁互动，最终引起了导演徐中华的注意。徐中华看到徐华凤为了获取资源而四处奔波，心生怜悯，决定助她一臂之力。在徐中华的推荐下，徐华凤得到了更多展示自己的机会。为了感谢徐中华的大恩大德，徐华凤经常上门拜访他，两人渐渐产生了感情。然而，这段恋情并未如徐华凤所想象的那样甜蜜温馨。由于徐中华的工作性质，他经常需要接触女演员，这使得两人之间频繁发生争吵。再加上徐中华事业上的起伏不定，两人之间的问题越来越多，最终这段恋情只维持了三年便以分手告终。分手时，两人甚至因财务问题闹上了法庭，场面一度十分尴尬。告别徐中华后，徐华凤接到了《我本善良二》的剧本，并因此结识了花花公子温兆伦，两人很快传出了绯闻。但当时温兆伦的正牌女友是陈梅心，这使得徐华凤陷入了第三者的舆论漩涡。为了保住自己的口碑和声誉，徐华凤迅速与温兆伦划清界限，等电视剧播完后，两人便再无交集。与丰富的感情生活相比，徐华凤的事业却始终没有起色，她一直在各个电视剧中扮演龙套和配角角色。这种不见出头之日的生活让她意识到不可能一辈子在娱乐圈里打滚，于是她开始将择偶目标转向有钱人，不再浪费时间与圈内的男星和导演谈情说爱。为了吸引有钱人的注意，徐华凤决定打破常规，尝试拍摄性感写真集。这一大胆举动让她收获了不少宅男粉丝，同时也吸引了她的理想对象富家公子蔡梦成。蔡梦成对徐华凤一见钟情，并展开了猛烈的追求。面对蔡梦成的追求，渴望嫁入豪门的徐华凤很快便沦陷了。然而，就在两人准备开始甜蜜的恋爱生活时，蔡梦成背后的豪门家族却站出来阻拦了这段恋情。蔡梦成绝非寻常豪门贵胄，乃是湾湾三大富豪世家之一的蔡家嫡系长子，其地位之显赫可见一斑。当蔡梦成与徐华凤的恋情传闻不胫而走，蔡家立刻展开深入调查，详尽至徐华凤的家族背景。豪门之中，对儿媳的品行尤为挑剔，
尤其像蔡家这样享有社会声誉的家族，对儿媳的选拔自然更是苛刻。他们绝对不能容忍未来的儿媳竟然有拍摄尺度较大的写真集的过往，还与其他男演员、导演关系暧昧不清。因此，蔡家极力阻挠蔡孟成与徐华凤的恋情。然而，蔡孟成却倔强不屈，家族越是反对，他越是坚持与徐华凤在一起。为了改变蔡家对他的看法，徐华凤毅然决然地暂别演艺圈，与蔡孟成共同投身商界。但即便徐华凤如此努力，他的过去依然无法得到蔡家的认可。最终，在蔡家的强烈干预下，蔡孟成与徐华凤分道扬镳。分手后的徐华凤重返演艺圈，历经商场洗礼的他气质更加成熟稳重，这种独特的气质吸引了流星花园制片人的目光。他受邀出演道明寺的姐姐道明庄一角，由于角色支持恋爱自由，人设深受观众喜爱，徐华凤也因此角色收获了大量人气，事业再度攀升至巅峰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他与歌曲制作人李慧兰的同性绯闻却传得沸沸扬扬。虽然徐华凤对此从未正面回应，但他的后续行动却无声地证明了自己的取向。2002年，徐华凤在一次酒会上邂逅了湾湾著名的鞋业巨头汤伟石，随后的故事仿佛一出老套的戏码。汤伟石对徐华凤一见钟情，两人迅速坠入爱河。恋爱期间，汤伟石不仅赠送鲜花，还赠送不限额的信用卡，让徐华凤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宠爱。然而这段恋情却并未得到世人的祝福，因为汤伟石已经是有家室之人。起初徐华凤对汤伟石的婚姻状况一无所知，直到朋友告知真相，他才如梦初醒，得知汤伟石不仅有一个为他生下儿子的原配夫人，还有一个为他生下女儿的女友后，徐华凤彻底崩溃。在这段感情中，他竟成了小四而非简单的小三。汤伟石的太太得知两人的关系后，愤怒地向媒体爆料，大肆宣扬徐华凤破坏他人家庭的丑事。如果徐华凤此时能够及时抽身，或许还能挽回一些因丑闻而受损的事业，但他没有，他心甘情愿地成为汤伟石的情妇。无论外界如何谩骂，两人依然爱得如痴如醉。直到2004年，徐华凤在完成所有工作后毅然宣布退出娱乐圈，与汤伟石同居。而汤伟石也为他的付出所感动，对他的宠爱有加，甚至不惜与原配撕破脸皮搬去与徐华凤同住。然而尽管如此，汤伟石的原配依然不愿放手，坚持不签离婚协议，这段纠葛一直持续着。或许这世界上真的有因果循环，插足他人婚姻的行为终究会遭到报应。2008年，徐华凤如常前往医院进行例行体检，然而命运却给他带来了一个沉重的打击，他被诊断出患有胃癌，且病情已发展至第三期。这一消息对他来说犹如晴天霹雳，他原本享受着荣华富贵和伴侣的宠爱，却突然面临生死考验。医生迅速安排徐华凤住院进行深入检查，并根据检查结果决定进行胃部切除手术。万般无奈之下，为了保住生命，徐华凤不得不接受切除1/4的胃部的手术。虽然手术成功，但癌细胞已经扩散。徐华凤在术后半年内先后经历了5次化疗和25次放射性治疗，才终于控制了病情的恶化。在徐华凤抗癌的艰难时刻，汤伟石始终守护在她的身旁，不仅悉心照料，还妥善处理了与原配的离婚事宜。汤太太最终获得了儿子的抚养权以及高达1亿的天价赡养费。历经生死考验的徐华凤感慨万分，她心中唯一的愿望便是与汤伟石结为连理。终于在2009年初，身体恢复良好的徐华凤与汤伟石登记结婚，并在巴厘岛举行了浪漫的婚礼。婚后，徐华凤渴望为汤伟石诞下子嗣，因此决定停止癌症治疗和服药。然而
这一决定却让他走上了不归路，胃痊愈的胃癌迅速复发，且病情比前次更为严重。医生曾试图通过手术切除癌细胞，但当他们进入手术室后，发现癌细胞已经侵蚀了徐华凤身体的各个角落，现有的医疗技术已无法挽救，他只能依靠药物来维持微弱的生命。在生命的最后时刻，徐华凤承受着巨大的身体痛苦。幸运的是，汤伟石始终履行着丈夫的职责，陪伴在她身边，给予她无尽的关爱与支持。2011年末，徐华凤终究未能战胜病魔，年仅41岁的她永远地离开了这个世界。汤伟石亲手操办了她的丧礼，并在丧礼上郑重承诺不再续娶。时光荏苒，10年过去了，关于汤伟石的消息寥寥无几，我们无从知晓他是否已续娶，但无论他如何选择，他对徐华凤的感情都是深沉而真挚的。然而，他也终究辜负了原配和另一位女友，这是无法抹去的遗憾。至于徐华凤，他在明知对方有家庭的情况下，仍然选择插足他人婚姻，成为第三者甚至第四者，他英年早逝的结局令人唏嘘不已。这让我们深刻体会到，命运中的得失并非人力所能强求，从别人手中夺来的东西未必真正属于自己。或许我们应该学会珍惜眼前人，尊重他人的感情与选择，命运自有定数，强求只会带来无尽的痛苦与遗憾。